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柯，接下来是冷笑话时间。表白并不是一件好事。为什么？因为表白会显得手黑。最近有那个电影叫什么山来着？什么山？有什么电影是有那个什么山？什么山啊？什么电影？哦，《碟中谍三》。哦。有一天，白糖问银：“大家都在努力的工作，为什么你不干活？”你猜银回答了什么？回答什么？银说：“因为我很闲啊。”算了，走吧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